各位投资人，大家好，我是轮研投顾分析师高志宇在周末前为各位做台股的投资分析。那我们先看到加权指数部分我们可以发现，在这3天这个加权指数都呈现一个开高走低的一个走势显见市场的卖压是相当的沉重。当然，一则是大家对于这个美国进入一个超级财报周的一个不确定性，再加上台湾现在有这个缺水的一个问题，然后再来就是本周刚好又是这个国内公布3月营收的一个期间，在种种不确定因素之下呢，导致买盘的处于一个观望的情况。那当然，只要这个卖压稍稍的出笼，就会造成指数出现比较大的一个压回。那当然，今天在这个美国的这个昨天开高的一个激励，再加上台积电传出客户可能不会跟这个英特尔做一个合作的一个利多机制之下呢，早盘是有在电子股半导体族群带动之下出现一个非常大幅度的一个开高，但是开高之后卖压就开始出来了，就是像这几天一直是处于一个开高走低的一个常态。当然，也因为连续出现开高走低，也造成部分的中小型股有出现比较大幅度的拉回。那其实，在昨天就已经有这个迹象了，在本波非常强势的纺织股，昨天就出现一个全面性的拉回。那今天呢，则是前一波受到这个减调收缩这个股市名嘴炒股的一些指标股呢，也出现跌停。那显见这个本土资金是有一些退场的迹象，所以短线来讲的话，中小型股这边应该会进入休息。那全指股部分呢，则是还是要看外资对于台股进出的一个动作。那目前这个对于台股的影响，可能还要多考虑，就是最近韩股的转强。那通常外资对台股跟韩股通常会有一个配对交易，就是当韩股强的时候，他会卖台股，买韩股。那为什么呢？因为当然两个股市的主要权值股，像台股的主要权值股台积电，韩国主要的权值股是三星。那因为他们最近就是在苹果订单部分出现一个拉锯战。当然，如果市场传出这个有三星抢的台积电的一个订单，那当然资金可能就会往三星那边做一个买进的动作，连带两个市场会出现一个反向的一个走势。在今天就是非常的明显，台股是开高走低，韩股是开低走高。那接下来台积电会是台股的一个重要多空的一个关键。那目前它是处于在月线跟季线位置来做一个游走。那我们可以发现，外资其实近期是有在高档开始调节台积电。那因为接下来其实是本季是算是这个电子的一个相对淡季，那过去的五穷六绝势必会再度影响这个市场对于这些电子股的一个观望性的一个情况，再加上目前整个市场资金是持续的一个出电子转进传产的一个趋势，所以会比较不利这种高基期的电子股接下来的一个走势。再加上这个台积电跟三星对于苹果订单的一个最后的一个分配比重还不是那么明朗，尤其大概2-3天就会有新的一个消息传出来，所以近期台积电要再向上突破的几率并不是那么高。那最好的情况可能就是在月季线这边做一个震荡，连带加权指数可能也短期间也是震荡整理机会比较高。但是如果台积电有加负面的消息传出，就是确定订单除了苹果的这个客户之外，其他的客户订单也有转向三星的话，那对于它的股价短期就会有压，连带加权指数短期也就会有一个回撤的一个风险，这是要持续做一个追踪的重要的一个讯息。另外影响电子股的部分，则是
先前有提到这个台币升值的部分近期台币有出现一个明显的一个升值趋势，那当然这是不利这个国内的一个出口产业。当然，就国内出口大宗是以电子股居多来讲的话，台币的升值将会影响到电子股接下来的一个营运表现，甚至他们的获利也会跟着受到冲击，就是可能会造成一些汇损。那当然这是在财报面的时候会出现。那就3月底来讲的话，台币并没有还尚未明显的一个贬值趋势，但是进入第二季的时候，台币有出现一个贬值，所以如果台币在第二季底持续是往下走的话，那当然这个电子股第二季财报就可能会有出现低于预期的一个情况这一点是要留意的。那刚提到限水问题也是持续困扰电子股一个主要原因。虽然这几天又开始下雨但是缺水问题还是没有解决。那限水的一个状况还是持续实施，甚至我们可以从新闻可以看到这个电子厂去买水车的情况已经有开始出现了，当然会连带市场对于电子股会有一些恐慌，甚至开始出现一些卖压。那当然这是比较不利电子股的。那就目前来看的话比较偏向正面，尤其在今天比较正面的部分呢，则是在外资跟自营商就是内外资本土法人有开始由卖转买，那投信呢也是卖超是有开始缩小。那在期货部分，虽然还没有外资期货操作并还没有一个明显的一个趋势，但是至少是多单流畅。那显然就外资现货买超，期货是小幅增加，多单来讲的话是属于中性偏多的一个操作。那如果再往前几天看的话，前几天外资是持续的一个大幅卖超，今天是由卖转买，那对于台股短线止跌是有比较大的一个帮助。但是前提就是接下来台积电不要再传出利空，不然台股还是有一个下修的风险。那当然在近期外资持续卖超台股的同时，其实它也是有在做一个买进布局的动作，只是市场没有太过注意。那像是它近期比较大幅加码的一个部分呢，有在其他电子类、金融保险、塑化以及营建类，这些都是它近期买超比重有增加的一个情况。像它从3月来，它买超是大概16.35%，但是光4月份占它整个买超资金的比重来讲的话，已经来到40%，显见它4月已经开始大幅加码这个其他电子类，那甚至金融也是有比较大幅度的加码。那当然也是这些近期这些外资近期布局的族群呢，将会是近期盘面上比股价相对抗跌，甚至可以逆势走强的一个族群。我认为是近期比较安全的一个操作族群。那像什么是其他电子类呢？就是它的应用是相当多元，所以没办法分类到特定的一个产业里面。像鸿海，它的产品应用是非常多元的，所以我们可以发现近期外资的确是有持续在做一个买超的动作。那股价也是符合目前资金偏好的一个低基期的趋势，那它就有一个比较有机会成为一个资金避风港的一个条件。那当然，只要外资的一个资金持续进驻，当然对于它股价就会有推升的一个效果。那另外像是可成也算是其他电子类，我们看到外资近期也是持续站在买方那也推升它股价持续垫高。只是要留意的是，它最近的买超有开始终止甚至开始转卖超。那再加上股价其实已经离它的一个前波低点也有段距离，会不会出现一个获利了结的情况这点是要注意的。另外最近才刚开始进场布局的个股呢，则是有3665的 F 茂联外资先前是呈现一个小幅卖超最近
3月中下旬开始有大幅度的一个加码动作。那就股价来讲的话，其实也是属于比较偏低基期的。当然，如果接下来外资的一个买盘持续涌入的话，当然就有机会推升它股价向上。那当然，它的主要应用还是在特斯拉的一个电动车相关的一个应用。那今年开始有这个Type-C的一个题材。那当然，接下来就看这个美国特斯拉股价能不能有持续的一个反弹。那当然，对于相关概念股来讲的话，应该会有一个推升的效果。另外，在刚提到比较大幅度买超的第二类，就是在金融类的部分。那指标当然是2881的富邦金。我们可以发现，从今年初以来，外资的一个买超的力度是非常的一个积极，那也推升它股价出现了一个突破横盘整理之后的连续走高的一个强劲表现。近期还是可以维持在月线之上，就是相对大盘来的强。那而且买超近期又开始持续做一个加码的动作，相信它接下来股价是有机会再往上再做一个推升。那另外国泰金也是最近外资买盘进驻的一个个股。在去年底大幅卖超调节之后呢，到2月开始也是由卖转买，那也推升它的股价有持续的一个向上走高。那近期也是有一个密集的一个买超。那一样，如果电子股转弱的话，那资金势必还是会持续流向这些非电子的传产类。那当然，这些金融族群就有机会受到青睐，尤其金融股又是政府控盘的一个重要的一个族群。那当然，如果政府不想这个指数修正的太大的话，这个金融股就有机会也有获得政府买盘的一个机会。当然，对于股价来讲，就有一个向上推升的力量。那另外，基期比较低的这个金融股呢，则是在2823的中寿。我们可以发现，其实在今年1月底2月初，外资就有开始持续做一个买进但是就股价来讲的话，它的涨幅就没有来像刚刚富邦金跟国泰金来的大。那当然，对于偏好低基期的一个资金来讲的话，或许这个中寿未来有机会出现一波落后补涨的一个空间。那对于这个金融股有兴趣的投资人，或许可以留意中寿接下来的一个表现。那以上是这边所做的一个分析，预祝投资人休假愉快，谢谢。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